人体奇幻之旅，大脑神经元，肠道绒毛，毛细血管内，骨髓内，人体造血系统，每天有2000亿红细胞产生，还有一些抗炎症的细胞在一个硬质骨结构内产生。每个细胞都有复杂的通讯网络，将信号传递到细胞核，激活或关闭基因系统，更改和调节所有的细胞功能和行为。每一个细胞都会有自己